啊，这玩意儿你着急，你们这本地这，我跟你说，咋话子了？是不？我听着都挺好的，听着他在干什么事，怎么事去了？这外头这个，你录视频干嘛的？你得对你这块，对我这块，对不？是不？小王，把这个加上了。啊，让我加上它，就是这么出来，从这边看这个，把它拆掉啊，拆掉以后，拆掉了是吧？然后穿上，穿上，对这个轮子是吧？然后这对着这，这对着这差不多就行了，这个都能转的，差不多就行了，要把它拧。什么贴板儿？你说什么贴板儿？你不是弄贴板儿？弄贴板我拉了啊，好几吨，我照这个车拉回来了啊。如果不对的话，也可以挑这个是吧？可以。挑这个轮儿啊。可以。我这刀吧。我放在这儿。穿进去，一弯就行了，出不来就行了。哎，好嘞。然后弄好了以后是吧？开这个机，它是手动自动的是吧？不，电源开关。电源开关啊。开关。水泵，水不足了啊，那这么着。电源开关开了以后是吧？然后。对，自动的，打在手动上上面。打在手动上面啊。打在手动上。手动上面调。把这个钩关一下。然后放在这钩里，放在这里边。点动，按点动这个钮。按点动是吧？对。手动上这个叫点动，按这个。等会儿啊，这个是。四副正这个呗，是吧？对，正这个啊。这个，你挂着吧。你就一摁就行了，你过来。按这行了。一摁肯定是这种走。一摁。这是为了什么呀？这不就出来了吗？啊，那所以放一下啊，明白了，明白了，明白了。然后把这个，把这个。这个弄好，就成了啊。还是按这个点动是吧？点动，或者差不多了就行了。然后第二根，然后咱弄第二根啊。第二根，第二根，这不第二根吗？是吧？对。然后这个往下弯。往一个往上，一个往下是吧？对，往下弯。这个往下弯。这个勾这个螺距，这个是不是这个螺距吗？这个勾这个螺距，两个螺距。第二个啊。点动啊。点动。点动。你这么出来了吗？然后把它挂上。挂上点动。像这个用掐之前，最好是用掐之前，咱用这个吧，是吧？你录着呢，拿根笔，别搞那个去了。掐之前敲，掐断它。然后把二模，这叫二模这个。转进去。紧上它。紧了点，稍微紧上以后是吧？稍微往这么砸一点，往外砸这个半公分或者3-4毫米，砸一下，紧上就行了。把螺距拉伸点。让它卡住了呗，是吧？对，往外拉点。一般的我们调的时候就往外拉点，就是一个技巧。它就好用，这么砸一下。它就是模具往外拉点，网子往外拉点，拉了以后的这个网子出来的比较好。然后就是跳了以后，
出了四以后看这个切的位置，嗯，这个切四的位置是吧，然后用点切，这个切四的位置是吧，这个切的位置看到没，在这儿，如果说就是在这个位置，这是正好。这算哪个位置呢？这算这个中间，中间偏等于偏这边的。啊，就是那个挂弯那儿。在切，在这切。啊。在这切，就对了。嗯。或者在这边就短了，在这边切。嗯。是吧？明白了，明白了。如果不对的话，啊，用那个轮子就行了，那个一个轮子。嗯。就是让那个尖儿露，就是让那个尖儿偏这边，就是说，是吧？啊，对。如果说咱看一下啊。嗯。如果咱调出来是吧，嗯，调出这个高是吧，嗯嗯，这么着，调这个动，整体的动，就是啊，整体的，嗯，看到没有，整体的动，嗯，是吧，如果是咱调出来是这样的，嗯，刚调出来啊，咱没动这个的时候，嗯这样的，再切出来看不见，它不对是吧？啊，对，不对，这个不对，是吧？嗯嗯。然后不对是往前走，是吧？等于整体的往前走，然后再摇回来。嗯。拧到什么位置是吧？拧这儿，拧这儿，看这，不用看这，差不多就行了。嗯。你干嘛一下？看到这，大概就是四几公分吧。嗯。是吧？然后这么拧。嗯。两三公分吧。嗯。行，试试。看，再看一遍，如果是不行的话，再拧拧。就是多估摸这个距离一下，是吧？啊，对，这个看。这切的距离，哎，在这个位置，行了，这样差不多就行了。啊。然后切的时候看啊。嗯。哎，切到这个位置差不多就行了。啊。然后。明白了。然后就你比方说，咱现在用20公分。嗯。对吧？行。二十公分，咱这么着啊，咱别的动的点动，点动，点动啊，想要20公分。嗯。现在。得有20公分了吧？差不多了，是吧？嗯。然后，比方咱是手动切、自动切的好，不管是手动、自动，是吧？嗯。先把它切断。合尺，找合尺量一下这个。比方说这是20公分的话。嗯。看啊，找到合尺，合尺。从这一般都不弯边嘛，从这。嗯，开始量20公分是在哪儿啊？在这呢，对吧？对，在这呢。对，在这呢，是吧？你看啊，这是咱要20公分。嗯。这是20公分，就是这个弯，嗯，是吧？嗯。这个弯的话，咱得在这切，在这角段。咱需要的长度是这么长，嗯，对不对？20公分，对。是吧？对。这个长咱定多少，是吧？嗯。一二，咱都必须出这么一根。点动出一根，1.5米也好，20公分也好，嗯，出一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几个点是吧？6个点，嗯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六个人都这么长，嗯，然后咱，嗯，用中文英文的中文嘛是吧？中文。设定根数，不说个数，就是个这个个数，这这一二三四五六，六，就是说设六个，咱们把这个定成六个。嗯。啊。勾花个数六个是吧？不是这个啊，错了错了啊，咱这么听进来，设定钩花长度29个，就是六个，嗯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这是29，咱设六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设六，然后摁这个确定，嗯，这是现在六个就是出来就这么长，嗯，然后咱出一下啊，嗯，然后这个咱必须先按中文，嗯，当前个数，当前是0个，就在这开始零。有这变压低这个，然后这个出来就是20公分，六个弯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这是二十长。嗯。咱定50公分，咱定一个长度啊。嗯。50公分的话，嗯，咱这么着，然后打在手动上面。手动板，手动灯啊。嗯。然后，嗯，然后50公分，咱这么着，您按手动把这个输出了。出一根50公分，大于50公分的，哦，然后用剪刀把它剪，然后再裁成50公分，五十公分数一下多少，嗯，然后定了把长度定上去，嗯嗯，这有50公分了是吧？嗯，是，嗯，吧？然后把它切断，然后把它切断，嗯，切断以后呢，量有50公分，那量有五。